你我8歲某日裏手牽手一起歡笑，於這山丘曾幻想變一雙飛鳥。你老了我也大了，想飛始終飛不了。這山丘被埋沒於鋼筋不太緊要，就算摩天建築也可於一轉眼之間永沒在。讓記憶只記載風景美好過，當它並未塌下來，就當所有痛楚成長的經過，能夠刻在回憶中止痛亦算不錯。讓我心愛的歌明天都不再播，能夠腦內重溫聽多次亦會溫暖我。明白經歷太多樂與悲我永不可操縱，讓記憶中只記最好，忘記當中所有痛。你試過記過罰企，我試過欠交功課，扭起耳仔，仍學不會將功補過。我跌過，你錯壞過，放棄過，放聲哭過。收起記憶最苦的，才是寶貴一課。沒有苦痛，那麼話成頓永遠不懂。勇敢的去認錯，讓記憶只記載花瓣再開來，忘掉大樹塌下來，就當所有痛楚成長的經過，能讓刻在回憶中止斷。止痛亦算不錯，讓我心愛的歌明天都不再播，能夠腦內重溫聽多次亦會溫暖我。沒有起跌痛楚，成長怎麼過，能夠刻在回憶中止痛亦算不錯。若你不辭而別留低這一個我，求你記住甜痛都跟我共吃一個。無論怎麼結果，避免不了個中的差錯，讓記憶中不記太多，剩最好的經過。就算山丘不再美好，在記憶中它美好過。